首民歌舞跳有篮球国，希望唤起台湾人民的公民意识。我们是这个国家的公民，我们是这个国家的主人。如果这个政府把我们老百姓的命当人命看，就不可能容许部队虐杀我们的孩子。再发一个没人相信的故事逼我们信，任何一个有人性的人都不可能这么狠心对待另外一个同类。洪仲丘的家属，还有刚刚所有受害者的家属，被我们的国家机器这样无情对待，大家吞得下去吗？吞不下去。这节目感动中间辛苦了，大家有听没有？有。这节目感动中努力过了，大家有听没有？有。家长给倒进去，揪出来台湾人，做对白做老娘是不是？你敢有听到咱的歌，青春艰苦，咱的苦痛，这是咱换一世人正多努力的心声，咱的心灵当袂听，那是就勇敢的歌声，不盼有时间我。全改革只是狗屁而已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你过来没有？那你
心是命。